阮就是一点不知好歹的囡仔，继续追着梦想，往音乐路上前进。一整天在床上只会呼吸，时刻练心到底有啥物意义？是安怎家己嘛看不落去，经无希冀，黑暗迷，全眼点燃弥漫，整天都没有感觉，夜店酒店房间，无老身几年暗暝，去我这讲台，啥人会了解？咱的青春哪看哪行？不知好歹，活不到现在是吗？要请大家管理我的社会自杀跟自大，一起欣赏我捅出来的东窗芝麻，最后还是只有家人站在原地捧场是吧？人生路上你梦，你以为会红，偏偏遇到不少个垃圾等灰红，以为可以当队伍的吴奇隆，却只是那个不敢说真话的苏有朋。爱最棒的人。